欢喜羊羊，浑身酸痛懒洋洋，持续低烧暖洋洋，这个高烧不退沸羊羊，一直不医慢羊羊，一直不养美羊羊，全家沦陷烤全羊，反复中标羊了个羊，这个羊说那个羊，羊村的村长诉衷肠，别着急你别着忙，一起来寻找灰太狼，喷电梯你喷走廊，喷完了客厅喷厨房，戴好口罩多预防，全力以赴再起航。哎呦我的妈！